末日降临1个月后，窗外的城市死寂的像一座巨大的坟墓，偶尔能听到远处高楼里传来的2声凄厉的惨叫。我坐在改装后的安全屋里，手里捏着一块压缩饼干，这东西口感像是在嚼某种陈年的木屑，但在现在的黑市上，这一小块就能换一个成年女性3天的尊严。我瞥了一眼墙上的监控屏，9个分屏画面里只有无尽的灰暗和游荡的丧尸，一切都要从那个疯狂的周五说起，或者更准确的说，是从我重生回来的那一刻说起。上一世，我死在灾变后的第3天，不是被丧尸咬死的，而是被隔壁那个平日里看起来温文尔雅的大学教授用一把剔骨刀捅进了肚子，只因为我手里的一包未开封的挂面，那种冰冷的刀锋搅动肠子的触感，即便现在想起来，依然能让我浑身痉挛。再次睁眼时，我正趴在电脑桌前，屏幕上还闪烁着一行红色的代码。我想都没想，直接抓起手机。12月20日上午9点，距离那场把全人类拖入地狱的狂犬病毒全面爆发还有整整72小时。如果是别人，这时候可能还在发愣，或者掐大腿确认是不是做梦，但我没有。死过1次的人，肾上腺素的分泌机制早就坏掉了，我只用了3秒钟就接受了现实，并且大脑开始像一台精密的超频计算机一样疯狂运转。生存本质上就是一道数学题，只要你的防御系数高于外部攻击系数，你的卡路里储备大于代谢消耗，你就能活。我做的第一件事不是打电话给父母，他们早在3年前就去世了。在这个末世，这反而是一种残酷的幸运。我没有软肋，我打开了所有的网贷软件，我根本不看利率，也不看还款日期，手指在屏幕上飞快点击，机械地重复着申请、提现、确认的步骤，验证码像催命符一样疯狂震动，银行卡的余额数字开始疯狂跳动，5万、12万、36万、120万。作为一名在暗网接活的灰帽黑客，我的信用记录完美的像一张白纸，加上平时用来洗钱的几个空壳公司流水，我能在短时间内调动的资金是一个天文数字。半小时后，我看着卡里躺着的240万现金，嘴角扯出一丝冷笑。在和平年代，这是我10年的积蓄，但在3天后，这就只是一串没有任何意义的电子信号。既然如此，那就让它们在变成废纸之前，绽放出最后的余晖吧。我抓起车钥匙，冲出了家门。我的目标很明确：建材市场、粮油批发城，以及那个我早就盯上的特殊渠道。上午10点，我站在了本市最大的安防建材城里。老板，我要这扇门。我指着展厅最中央那扇原本是给银行金库设计的防护门。老板是个秃顶的中年人，正端着茶杯看报纸，闻言抬头瞥了我一眼，慢悠悠地说：“小伙子，那可是定制款，半米厚的实心防钻锰钢，内衬石棉防火层，重达400公斤，光定金就要现货加急。”今晚8点前必须装好。我直接打断他，从包里掏出2叠厚厚的粉红色钞票，重重拍在茶几上。这是2万块加急费，门的全款我现在扫给你。另外，我还要10卷最顶级的北约制式刀片刺网，30块5毫米厚的钢板，以及配套的膨胀螺丝和焊接设备。老板的眼睛瞬间直了，在这个现金逐渐消失的年代，2万块现金的视觉冲击力是巨大的。这不太好弄啊，工人都在忙。再加1万。我面无表情的又拍出1叠。如果今晚8点前完工，这些也是你的。成交。老板的茶杯差点掉在地上，脸上的褶子瞬间笑成了一朵菊花。搞定了防御，接下来是重头戏——热量。末世里最珍贵的不是黄金，而是蛋白质和碳水化合物。我开着租来的金杯面包车，直奔郊区的粮油批发市场。我没有去超市，那里人多眼杂，而且货量太小。在批发市场，只要你有钱，你可以买到足够一支军队吃1个月的口粮。真空包装的大米，我要2吨。我对着一脸懵逼的批发商说道：“那种能保存5年的战备粮标准，还有午餐肉。梅林和狮棒的各来50箱，纯净水那边的5升大桶给我搬空，有多少要多少。”小伙子，你是要开超市啊？老板一边在那计算器上按着飞起，一边狐疑地看着我。公司发福利，做生存团建。我随口胡诌了一个理由，眼神却冷得像冰。对了，再给我来500斤白糖，200斤食用盐，还有那个角落里的所有蜂蜜。白糖和蜂蜜是高热量来源，在极端情况下可以迅速补充血糖，而盐是维持电解质平衡的关键，更是未来硬通货中的硬通货。看着工人像蚂蚁搬家一样把一箱箱物资塞进我的车厢，甚至是后来叫来的2辆货车里，我心里那种焦虑感才稍稍缓解了一点。但这还不够，远远不够。我把车开进了一个偏僻的五金加工厂巷子，这里是我的一个老据点，以前为了搞一些特殊的服务器冷却设备来过几次。老张，我要的东西准备好了吗？老张是个独眼龙，手里正把玩着一把改装过的射钉枪。他看了我一眼，指了指脚边的一个黑色帆布包。按照你的要求，加大了气瓶压力，改了撞针，这玩意儿现在的威力10米之内能打穿2层5合板。我蹲下身，拉开拉链，里面静静地躺着3把经过魔改的工业射钉枪，还有整整5000发钢钉。在那个禁枪的国度里，这就是普通人能弄到的最强远程杀伤武器。还有这个，老张踢了踢旁边的一个箱子，你要的高压电机器，还有那几套防4服都在里面。
谢了。我扔下一根金条，这是我上一世死前从那个教授家里顺出来的，重生时竟然诡异的带了一根在身上。虽然只有50克，但在现在它比纸币好用。下午4点，物资开始陆续送到我的公寓。我住在顶楼18层1梯1户的大平层，这是我父母留下的唯一遗产。原本我嫌它太大太冷清，但现在这里就是我的诺亚方舟。电梯被我用黑客技术锁定了，只有我的指纹能启动。工人们气喘吁吁地搬运着物资，眼神里充满了看神经病的意味。哥们，你这是要防核弹啊？一个装门的师傅擦着汗问我。此时，那扇重达400公斤的金库门已经焊死在门框上，周围的墙壁被我要求贴上了钢板。这种结构，别说是丧尸，就是特警队的破门锤来了也得干瞪眼。防债主，我递给他一包中华，淡淡的说道：“晚上10点，所有工人撤离。”我站在客厅中央，看着堆积如山的物资，2吨大米像城墙一样码在次卧，500箱罐头塞满了衣帽间，3000升饮用水占据了整个书房，还有角落里那台大功率静音柴油发电机，以及阳台上铺满的太阳能充电板。这一刻，我终于感到了一丝久违的安全感，但这只是物理层面的防御。作为一名黑客，我知道在这个智能化时代，真正的堡垒必须是智能的。我打开笔记本电脑，手指在键盘上飞舞。我入侵了整栋大楼的物业管理系统，不仅接管了所有的监控探头，还修改了单元门禁的底层逻辑。从现在开始，这栋楼的任何一扇电子门，只有我能控制开合。我还编写了一个简单的 AI 程序，用来监测周边3公里内的热成像和声音波动。一旦有人群聚集或者异常的高分贝尖叫，系统就会自动报警。做完这一切，已经是凌晨2点。我瘫倒在沙发上，打开了一罐冰镇可乐。气泡炸裂的声音在空荡的房间里显得格外清晰。我打开电视，新闻频道里正在播放一条并不起眼的消息：本市流感病例近期有所增加，请市民注意防护，勤洗手，少聚集。画面中，医院的发热门诊排起了长龙，几个神色慌张的医生正推着一张蒙着白布的平车狂奔。白布下，一只青紫色的手垂落下来，手指呈现出一种诡异的扭曲角度，镜头只晃了一下就被切断了。但我看得很清楚，那只手的指甲里全是血肉碎屑。游戏开始了。12月21日，灾变倒计时48小时。我没有出门，我花了一整天的时间来处理家里的排水系统。我知道，一旦灾难爆发，供水系统会在1周内瘫痪，紧接着就是下水道堵塞和倒灌。那时候，低楼层的住户家里会变成化粪池，而高层也好不到哪去。我用工业胶水和单向阀封死了所有的地漏，只保留了淋浴间的一个，并安装了防反水装置。马桶被我直接拆了，取而代之的是我在网上买的3个旱厕桶和500斤猫砂。在末世，能有一个干净无味的排泄环境，比吃上1顿牛排还要奢侈。下午的时候，我听到了楼道里传来了争吵声。我打开监控，是17楼的一对小情侣。你是不是疯了？买这么多卫生纸干什么？男人指着满地的快递箱咆哮：“我们要还房贷的，你这一下子刷了2万块，下个月吃土吗？”女生委屈地哭着：“我就是看网上说要囤货，我怕。”怕个屁！那是营销号在带节奏。男人一脚踢翻了一箱卫生纸，赶紧退了，全退了。我看着屏幕，冷漠地摇了摇头。那个男人不知道，他刚刚踢翻的是他们未来3个月最值钱的货币，而在48小时后，他会因为没有纸擦屁股而不得不撕下自己昂贵的西装衬衫，甚至他可能会为了抢夺邻居家的1卷纸，而被那个平日里和蔼可亲的邻居敲碎脑袋。我关掉声音，继续调试我的无人机。这台大疆经纬系列工业无人机被我加装了红外热成像镜头和一个简易的投掷装置，必要的时候，它可以帮我运送物资或者投掷燃烧瓶。突然，我的手机震动了一下，是一条微信好友申请，头像是一片漆黑，昵称只有1个句号，验证消息写着：“你也感觉到了，是吗？”我瞳孔猛地一缩，这栋楼里除了我，还有聪明人。我犹豫了2秒，通过了申请。如果你是指那扇能防火箭筒的门，还有那2吨大米的话，我的确感觉到了。对方的消息发得很快，显然一直在盯着手机。我心里一沉，大意了。昨天的动静太大，虽然我尽量避开了人群，但在这个遍布摄像头的世界里，有心人想要观察，根本藏不住。你是谁？我回了一句1602，对方回复：昨天我看到你在搬运钢板，你的改装很专业，特别是那个外墙的防爬刺网，用的是含油的高锰钢，行价1602。我调出昨天的监控录像，迅速回放。果然，在电梯的监控死角里，有一双眼睛透过半开的门缝，整整盯着我看了半个小时。那是个穿着黑色连帽衫的男人，帽檐压得很低，看不清脸，但他手里把玩着一把蝴蝶刀，动作娴熟的让人心惊。你想干什么？我打字问道，同时手已经摸向了桌边的射钉枪。合作。对方发来一段语音，声音经过了变声器处理，听起来像电流脉。这栋楼里住了300多户人，灾难爆发后，这里会变成一个巨大的养蛊场。你虽然防御做得好，但你一个人守不住这么多物资，你需要盟友。我不需要。我冷冷的回绝，上一世的教训告诉我，所谓的盟友，就是关键时刻用来挡刀的肉盾，或者是背后捅刀子的畜生。别急着拒绝。对方似乎并不生气。我有你需要的东西。我是市疾控中心的网络管理员，我有第一手的数据。
你想知道那个流感的基本传染数是多少吗？我的手指悬在键盘上，停住了。疾控中心的数据，这确实是我想知道的。官方的新闻早就不可信了，只有这种内部数据才能推算出病毒的扩散速度和变异方向。多少？18。看着屏幕上那个数字，我倒吸了一口凉气。这意味着一个感染者平均能传染18个人，这比麻疹还要恐怖，几乎是埃博拉病毒的10倍。这种传播速度一旦在人口密集的城市爆发，只要几个小时，整座城市就会沦陷。而且，对方继续发来消息，这种病毒不只是通过体液传播，最新的样本显示，它在密闭空间的气溶胶里能存活4个小时。气溶胶传播，我猛地回头看向新风系统的进气口。该死，我疏忽了这一点。我立刻跳起来，冲进储藏室，翻出了几卷工业密封胶带和高效过滤棉。我必须在病毒爆发前，把所有的通风口全部加装过滤层，把家里改造成正压环境。谢了。我给那个神秘人回了一条消息，但我还是那句话，我不相信任何人。没关系，对方回了一个笑脸表情。你会改变主意的。等到丧尸开始撞你的门，或者当你发现这栋楼里不止我们2个聪明人的时候。就在这时，楼下突然传来一声巨响，像是汽车高速撞击在墙壁上的声音。紧接着是一阵撕心裂肺的尖叫声，那声音尖锐的几乎刺破耳膜，完全不像人类能发出的声音。我猛地扑到窗前，抓起望远镜。楼下的十字路口，一辆红色的法拉利撞进了便利店，驾驶室的车门被撞开了，一个满身名牌的女人正跌跌撞撞地爬出来，她的一条腿断了，白森森的骨头茬子刺破了黑丝袜，露在外面，但她似乎感觉不到疼痛。只是发疯一样的扑向旁边一个正拿着手机拍摄的路人，咔嚓！即使隔着20层楼和双层隔音玻璃，我也仿佛听到了颈动脉被咬断的脆响，鲜血像喷泉一样飙射而出，瞬间染红了地面。路人倒在地上抽搐，而那个女人，如果她还算是个人的话，抬起头，露出了一张满是鲜血和碎肉的脸。她的眼球已经完全变成了灰白色，没有瞳孔，只有无尽的疯狂和饥饿。时间仿佛凝固了，周围的人群愣了一秒。然后爆发出了比警笛还要刺耳的尖叫声，四散奔逃。我看了一眼手机，12月21日下午5点30分，比我记忆中的时间整整提前了15个小时。蝴蝶效应，我的重生或者其他重生者的行为改变了时间线。那个1602说的对，这栋楼里不止我们2个聪明人，也许还有其他人重生了。他们的疯狂囤货和逃离，加速了恐慌的蔓延，也加速了秩序的崩塌。手机突然疯狂震动起来，业主群炸锅了。楼下怎么了？杀人了！快报警啊！警察怎么还没来？那是丧尸吗？电影里的那种丧尸？别开玩笑了。谁家有退烧药？我老公突然发高烧，说是想咬人。看到最后一条消息，我心里咯噔一下。那是6楼的住户，病毒已经进楼了。我放下手机，深深吸了一口气，空气中似乎已经弥漫起了一股淡淡的铁锈味。我走到门口，用力转动绞盘，将那扇重达400公斤的金库大门缓缓锁死。随着咔嗒一声沉闷的金属落锁声，我将自己与那个即将崩坏的世界彻底隔绝。但我知道，真正的噩梦才刚刚开始。我转身从墙上取下那把复合弓，搭上一支碳素钢剑。透过猫眼，我看到走廊的声控灯亮了，电梯门叮的一声打开，一个穿着外卖服的小哥走了出来。他手里提着一份还热乎的麻辣烫，低着头，似乎在看手机，但他走路的姿势很奇怪，左脚拖在地上，右脚一瘸一拐，喉咙里发出一种像是弹卡在气管里的呼噜声。他走到我对面的1802门口，抬起头，那张脸已经烂了一半，下巴诡异的脱臼挂在胸前，黑色的血水顺着衣领往下滴。他举起手想敲门，但手指在碰到门板的瞬间，指甲脱落了。砰！他用头撞了一下门，1下、2下、3下，撞击声在死寂的楼道里回荡，像是在为这个末日世界敲响的丧钟。我握紧了手里的弓，眼神冰冷。虽然对面的邻居是一对刻薄的中年夫妇，上个月还因为我装修噪音投诉过我，但我并没有打算开门救他们。在这个末世，善良是比病毒更致命的绝症。我拿出手机，给1602发去了最后一条消息。你说的对，但我赌这栋楼里能活过今晚的人不超过10个。发完消息，我关掉了手机，拉上了厚重的遮光窗帘。黑暗降临，这才是我的主场。门外的撞击声停止了，取而代之的是1802防盗门内传来的开锁声。那个刻薄女人的声音透着不耐烦：“谁呀？死送外卖的敲什么敲？把东西挂把手上滚蛋！听不懂人话是吧？”咔嚓，门开了。我通过猫眼改装的高清摄像头，清晰地看到了接下来的一幕。没有废话，没有迟疑，那个丧尸外卖员在门缝开启的一瞬间，像是一头闻到血腥味的饿狼，猛地撞了进去。你干什么？老公救命啊！凄厉的惨叫声瞬间穿透了楼道，紧接着是沉闷的倒地声，锅碗瓢盆碎裂的脆响，还有那个中年男人惊恐的咆哮：“疯子，松口！我操你妈！滚开！”似乎是重物砸在脑袋上的声音，但惨叫声并没有停止。3分钟后，1802的门再次晃动了一下，一只沾满鲜血的手抓住了门框。我冷漠地看着这一幕，手里的冰可乐甚至还没喝完，
这就是末世，生命比草芥还贱。手机群聊的消息提示音炸成了鞭炮。18楼的动静太大，楼下的住户显然听到了。18楼怎么了？叫得那么惨？好像是打架了，还是杀猪？我是17楼的，我听到有人喊救命，还有奇怪的嘶吼声，要不要报警啊？我看着屏幕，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报警？现在的警力估计早就被各大医院和交通枢纽瘫痪了。我点开群成员列表，找到了1802的户主头像，那是他们夫妻在马尔代夫旅游的合照，笑得一脸灿烂。我动了动手指，在群里发了第一条消息：1802的住户已经遇害，凶手还在楼道里，建议大家锁好门窗，不要在这个时候展现你们的好奇心。消息一出，群里瞬间安静了3秒，紧接着是铺天盖地的质疑：遇害？你别造谣啊，造谣犯法的。就是，你是1801那个怪胎吧？整天在家里搞装修，吵死人了，现在又来吓唬人。说话的是603的大妈，平日里最喜欢在楼道里堆垃圾，也是上一世抢我物资的主力军之一。我没有解释，也没有争辩，我发这张牌不是为了救他们，而是为了制造恐慌。只有恐惧才能让人露出破绽，只有混乱才能让这潭水变得浑浊，我才能看清谁是人，谁是鬼。突然，1602那个句号头像私聊了我：你很坏，你在故意激化矛盾。我回了一个字：滚。夜幕降临，这座城市终于褪去了文明的伪装。远处的街道上，火光冲天，警笛声、尖叫声、爆炸声交织成一首绝望的交响曲。我坐在落地窗前的按摩椅上，手里摇晃着红酒杯，看着楼下如同炼狱般的景象。那辆撞毁的法拉利旁边已经聚集了10几只丧尸。突然，系统的 AI 警报响了，监测到楼道内有异常热源移动。我立刻切回监控画面，18楼的楼道里，那2个新进的丧尸外卖员和邻居男正漫无目的的游荡，而在17楼通往18楼的消防通道口，一个黑影正悄无声息地探出头来。是1602，他手里拿着一把看起来像是自制的长矛，杆身是拖把棍，尖端绑着一把锋利的剔骨刀。他戴着防毒面具，动作轻盈的像只猫。他想干什么？清理丧尸。只见他从口袋里掏出一个蓝牙音箱，轻轻放在了楼梯转角，然后迅速退回了防火门后。3秒后，音箱里传出了一阵婴儿的啼哭声。声音在空荡的楼道里极其刺耳。18楼的那2只丧尸瞬间像打了鸡血一样，嘶吼着朝楼梯口冲去。就在他们冲过转角的一瞬间，1602动了，他的动作快准狠，完全没有多余的花哨，长矛如毒蛇出洞，扑哧一声，精准地刺入了外卖员丧尸的眼眶，直透脑髓。甚至没等丧尸倒下，他一脚踹在尸体上，借力拔毛，反手一挥，邻居男丧尸刚扑上来，就被锋利的刀刃削掉了半个脖子，黑血喷涌，但丧尸没有痛觉，依然张牙舞爪地扑向他。1602不退反进，一个侧身闪过扑咬，手里的长矛再次刺出，这一次是从下颚刺入，从头顶穿出，干净利落，双杀。整个过程不到10秒，我眯起了眼睛。这个1602绝对不是普通的疾控中心网管，这种身手和心理素质更像是受过专业训练的特工，或者是杀手。处理完丧尸，他并没有急着离开，而是蹲下身，用刀尖挑开了丧尸的脑袋，似乎在寻找什么。几秒钟后，他失望地摇了摇头，然后在衣服上擦了擦刀，抬头看向了我门口的摄像头。即使隔着屏幕，我也能感觉到防毒面具后那双眼睛的笑意。他对着镜头比了一个中指，然后转身消失在楼道阴影里。挑衅，赤裸裸的挑衅，但我没有生气，反而感到一丝兴奋。棋逢对手，这栋楼里终于有点意思了。第2天清晨，我是被一阵砸门声吵醒的，不是砸我的门，是砸楼下的。我看了看时间，早上7点。按照上一世的记忆，现在的自来水应该已经停了。果然，业主群里哀嚎遍野。怎么停水了？物业死哪去了？我家孩子要冲奶粉啊，谁家有水？我报警了，电话打不通。恐慌的情绪经过一夜的发酵，终于在断水这一刻爆发了。我刷牙洗脸，用的是提前储备在大水桶里的纯净水。洗完脸，我煮了1包螺蛳粉，加了双倍的酸笋，2根火腿肠，还有一个煎蛋。那个味道顺着抽油烟机的排风口飘了出去。虽然我做了过滤处理，但在这个嗅觉被饥饿放大的末世，这股味道依然像是核武器一样具有杀伤力。很快，群里就有人炸了。谁家在煮东西？好香啊！是螺蛳粉，我闻到了，好像是从高层飘下来的。都什么时候了，还有心情吃螺蛳粉？有没有公德心？分一点出来啊！我一边嗦粉，一边看着群里的消息，心里毫无波澜。就在这时，监控屏幕上突然跳出一个红框：警告，有人正在接近您的楼层。我抬头一看，电梯还在18楼停着，但消防通道的门被推开了，走出来的不是丧尸，也不是1602，是一个戴着金丝眼镜、穿着羊毛开衫的男人。他看起来40多岁，文质彬彬，手里还提着一袋高档水果。看到这张脸的瞬间，我手里的筷子咔嚓一声被捏断了。温文尔雅的教授，那个上一世用1包挂面骗我开门，然后把我活活肢解的畜生，他也住在这栋楼，而且他就住在1702。仇人见面，
分外眼红。虽然隔着屏幕，但我浑身的血液都在沸腾，上一世的剧痛仿佛又在身上重演。他站在我的门前，整理了一下衣领，然后轻轻按响了门铃。叮咚，声音礼貌而克制。我深吸一口气，压下心中的杀意。现在杀他太便宜他了。我要让他体验比我上一世痛苦100倍的绝望。我打开了门口的对讲机，声音经过变声器处理，听起来低沉沙哑。滚！教授显然愣了一下，但他很快调整了表情，露出了那个我熟悉至极的虚伪的微笑。小兄弟，别误会，我是住在楼下1702的王教授，教社会学的。昨天看你搬了很多东西上来，想必你是早有准备吧？他顿了顿，把手里的水果提起来晃了晃。我看群里说断水了，大家都很慌。我想这远亲不如近邻，能不能借一步说话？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关于大家如何互助共度难关的。互助？我心里冷笑。上一世他也是这么说的。他组织了楼里的幸存者，建立了所谓的互助委员会。结果呢？那些幸存者最后都成了他的储备粮，或者是替他去外面引开丧尸的诱饵。我不认识你，再不滚，我就开枪了。说完，我操控着门口的自动射钉枪，红外瞄准线直接打在了他的眉心上。看到那个红点，王教授的笑容僵在了脸上，他眼底闪过一丝阴毒，但转瞬即逝。好，小兄弟你别激动，我这就走。他举起双手，慢慢后退，直到退回消防通道。临走前，他深深地看了一眼我的大门，那眼神像是一条毒蛇在盯着猎物。王教授走后，我并没有放松警惕。这个老狐狸既然盯上我了，绝对不会这么轻易放弃。他一定会利用群里的舆论孤立我，甚至煽动其他人来攻击我。果然，不到10分钟，群里又热闹了。王教授在群里发了一篇长文：各位邻居，我是1702的老王，现在情况危急，大家必须团结起来。我刚才去拜访了1801的住户，希望能借点水给大家应急，但是对方不仅拒绝沟通，还用武器威胁我。据我观察，他家里囤积了大量的物资，足够我们要全楼人吃好几年。在这个特殊时期，囤积居奇是不是不太好？一时激起千层浪。什么？全楼人吃几年？真的假的？太自私了吧！大家都要渴死了。那个1801本来就是个怪胎，凭什么他有吃有喝，我们就要等死？王教授，你说怎么办？我们听你的。看着群里义愤填膺的众人，我不得不佩服王教授的手段，三言两语就把矛盾转移到了我身上，把自己塑造成了为民请命的领袖。但我会在乎吗？一群乌合之众罢了。就在这时，1602又发来私信：被针对了。那个王教授不简单，心理操纵的高手，需不需要我帮你干掉他？3包泡面买他1条命。我看着屏幕回了一句：不用，他是我的猎物，别插手，否则连你一起杀。第3天，断水断电，城市的供电系统终于崩溃了，整栋大楼陷入了一片死寂的黑暗。只有我的房间靠着蓄电池组和静音发电机，依然灯火通明。透过窗帘的缝隙，这点光亮在黑暗的城市里显得格外刺眼。这无疑是某种炫耀，也是某种诱饵。楼道里开始出现了脚步声，不是丧尸，是人。饥饿和干渴已经开始摧毁这些文明人最后的理智。我的监控系统捕捉到几个手里拿着菜刀和铁棍的男人正摸黑往18楼爬，带头的正是那个603大妈的儿子，一个平日里游手好闲的小混混。他们在我的大门前停下，看着那扇厚重的金库门，小混混吐了口唾沫：操，这门真硬！兄弟们别怕，王教授说了，这小子虽然有枪，但他只有一个人，我们从2边佯攻，把他逼出来。只要拿下这一家，里面的水和娘们都是我们的。娘们没有，阎王爷倒是有一个。我打开了门口的扩音器，声音冰冷的传了出去。门外的几个人吓了一跳：妈的，还敢装神弄鬼！砸，给我砸！小混混挥起铁棍，狠狠地砸在门板上，火星四溅，门板纹丝不动。我坐在沙发上，看着监控画面，手指轻轻放在了回车键上。最后一次警告，退后或者死。死你妈！开门，不然老子放火烧了你家！小混混从怀里掏出一个自制的燃烧瓶。很好，既然你们找死，那就成全你。我按下了回车键。安装在防盗门上方的隐藏式高压喷头瞬间喷出了一股透明的液体，不是水，是高浓度的辣椒水，混合了特殊的化学粘合剂。啊！我的眼睛！草，这是什么东西？好辣！门外的几个人瞬间捂着脸惨叫起来，那种灼烧感比火焰还要痛苦。但这还没完，开启电机模式。我淡淡的下令，门前的地垫下，预埋的导电网瞬间通电，蓝色的电弧在黑暗的楼道里闪烁。惨叫声瞬间变成了抽搐的呻吟，几个人像是在跳霹雳舞一样，浑身剧烈颤抖，口吐白沫，最后瘫软在地，散发出一股焦糊味。那个小混混手里的燃烧瓶掉在地上碎了，但他已经没有力气点火了。我没有杀他们，现在杀了他们，
尸体堆在门口会发臭，而且会引来更多的苍蝇。我要让他们活着，成为我最忠实的看门狗。我通过扩音器说道：“这次是警告，下次就是强硫酸，滚！”几个人此时已经吓破了胆，虽然身体还在抽搐，但求生欲让他们手脚并用的往楼下爬，连滚带爬，屁滚尿流。这一战不仅击退了暴徒，更是在整栋楼里立了威。我看了一眼群里那个小混混，回去后在群里发了一张自己脸部被辣椒水腐蚀的照片，还有一句带着哭腔的语音：“别去了，那就是个魔鬼，真的是魔鬼。”群里瞬间死一般的寂静，连王教授也没敢再吭声。立威之后迎来了短暂的平静，但我知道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真正致命的不是人，而是病毒的进化。第4天凌晨，我被一阵奇怪的声音吵醒，像是某种高频的震动，又像是昆虫的振翅声。声音来自窗外，我走到阳台，拉开一条缝隙，眼前的景象让我瞳孔骤缩。城市的上空不知何时笼罩了一层淡淡的红雾，在那红雾之中，有一些巨大的黑影在盘旋。蝙蝠不，比蝙蝠大得多，那是变异的鸟类。而在楼下的街道上，那些原本行动迟缓的丧尸，此刻竟然全都站在原地，仰着头，对着红雾张大嘴巴，仿佛在进行某种诡异的仪式。他们的身体在抽搐，骨骼发出噼里啪啦的爆响，有的丧尸背上隆起了巨大的肉瘤，有的手指变得更加细长锋利。进化，他们在进化。1602的消息适时的发了过来，看到了吗？第2阶段开始了，这些红雾里还有高浓度的病毒孢子，吸入红雾的丧尸会发生2次变异，出现猎杀者和暴君级别的怪物，而普通人吸入会怎么样？会直接脑死亡，然后变成宿主。我心里一紧，立刻检查家里的新风系统。还好我之前加装的工业级过滤层正在全负荷运转，空气质量指数依然是优，但是这栋楼里的其他人恐怕就没那么好运了。果然，不出半小时，楼里开始传来此起彼伏的惨叫声。那些窗户密封性不好的低楼层住户最先遭殃，红雾顺着缝隙钻进屋里，很多人还在睡梦中就被转化成了没有意识的怪物，然后扑向身边的亲人。整栋大楼瞬间变成了人间地狱。15楼、12楼、9楼，每一层都在上演着生离死别。群里的人数在飞速减少，原本300人的大群，现在只剩下不到100人。头向一个个灰暗下去，代表着一个个生命的消逝。王教授又出来了，这一次他的语气里带着一丝真正的恐惧。18楼及以上的住户，红雾好像比较重，主要沉在低空，高层暂时安全。所有幸存者往楼上跑，我们在17楼集合。我有办法封锁楼道，建立安全区。他在收拢残兵，17楼是他的大本营。他想把剩下的人都集中起来，不仅是为了壮大势力，更是为了找替死鬼。因为随着丧尸的进化，普通的防盗门已经挡不住那些变异体了，他需要肉盾。有人在敲我的门，但这次很轻，很小心翼翼。我打开监控，是一个年轻的女孩，怀里紧紧抱着一只泰迪狗，她浑身发抖，脸色苍白。大哥，我是1803的，我家窗户坏了，关不严，红雾进来了，求求你，让我进去躲一躲好吗？我只有一个人，吃的很少，可以帮你干活，什么都可以。他抬起头，露出一张清秀却充满恐惧的脸，是那个住在隔壁的小网红。平日里在电梯遇到，总是戴着墨镜，一副生人勿近的高冷模样，现在却卑微到了尘埃里。我看着他，眼神没有丝毫波动。你有抗体吗？什么？他愣住了。你吸入了红雾吗？应该没有，我一直捂着口鼻。应该。我冷笑一声。你知道红雾的潜伏期只有10分钟吗？你知道你怀里的那条狗眼睛已经开始变红了吗？女孩猛地低下头，只见那只原本温顺的泰迪，此刻正死死盯着她的脖子。原本黑漆漆的眼珠，此刻竟然泛着诡异的红光，喉咙里发出了低沉的嘶吼。啊，皮皮，你怎么了？女孩惊慌失措的想要安抚他。扔掉它！我对着麦克风大吼一声，但已经晚了。那只泰迪突然暴起，一口咬在了女孩的颈动脉上。变异兽的咬合力惊人，瞬间撕下了一大块血肉。救命啊！女孩惨叫着倒在地上，拼命挣扎，鲜血喷溅在我的大门上，染红了那个冰冷的1801门牌号。我不忍再看，关掉了监控画面。这就是圣母的代价，在这个世界，任何一丝多余的同情心都会成为杀死你的凶器。女孩的惨叫声渐渐弱了下去，取而代之的是令人牙酸的咀嚼声。但很快，咀嚼声也停了，因为新的猎食者来了。楼道里传来了沉重的脚步声。每一步都让地面微微震动。我重新打开监控，只见一头体型巨大的怪物正从楼梯口挤上来。他原本应该是个健身教练或者举重运动员，此时身高接近2.5米，浑身的肌肉像是充气一样隆起，皮肤呈现出一种铁青色，上面布满了红色的血管，像是随时会爆裂。这是一头坦克，初级力量型变异体。他看到了地上的女孩尸体和那只变异泰迪，他没有像普通丧尸那样扑上去撕咬，而是直接抓起尸体，像吃零食一样塞进嘴里，连骨头带肉一口咬碎。吃完之后，他似乎还没饱，他转过头，
那双只有眼白没有瞳孔的眼睛看向了我的大门。他嗅到了活人的气息，那是18楼唯一剩下的活人气息。他发出一声咆哮，然后像是一辆失控的坦克朝着我的金库大门猛冲过来，一声巨响，整栋楼仿佛都晃动了一下。我放在桌子上的水杯，水面剧烈震荡，那扇号称能防火箭筒的400公斤金库门，竟然被撞出了一个浅浅的凹痕。警报声大作，警告，大门受到重击，结构完整度下降1%。虽然只有1%，但这只是他的一次撞击。如果不阻止他，这扇门迟早会被他撞开。有些麻烦。我放下红酒杯，站起身，射钉枪对这种皮糙肉厚的怪物基本无效，高压电也许能麻痹他一下，但很难致命。看来得动用点真家伙了。我走向那个一直锁着的枪柜，那里放着我花大价钱搞来的压箱底宝贝，一把经过改装的莫斯伯格590霰弹枪，以及2盒毒头弹。就在我准备取枪的时候，手机震动了一下，是1602。大家伙上去了吧？那是暴食者异性，他的弱点在后颈的脊椎连接处，正面硬刚，你的门肯定废。我有办法引开他，甚至帮你杀了他，但是这次我要报仇。我眯起眼回复道：你要什么？我要进你的安全屋。1602回复道：我的防毒面具滤芯快失效了，而且我的楼层已经被红雾渗透了，不开门我们2个都得死，你选吧。我看着监控里那头正在蓄力准备第2次撞击的怪物，又看了看手机屏幕，这是一场赌博，开门引狼入室，还是独自面对猛虎？此时门外的怪物发出了第2声咆哮，脚步声如同雷鸣般逼近，凹痕加深了。我深吸一口气，手指放在了门锁的控制键上。成交，但如果你敢耍花样，我会先爆了你的头。我握紧了霰弹枪，枪托抵住肩膀，手心微微出汗。倒数3秒。我给1602发去了消息，3、2、1，咔嗒！金库大门的电子锁猛地弹开，液压系统发出一声泄气的嘶鸣，厚重的钢门缓缓裂开一道缝隙。门外的怪物显然没料到门会自己打开，他愣了一瞬，随即发出兴奋的咆哮，巨大的手掌扒住门缝，想要硬生生将门撕开。就在这时，一个黑色的圆柱体顺着门缝滚了出去，是1602扔过来的震撼弹。闭眼。耳机里传来一个冷冽的声音，不是变声器处理过的电子音，而是一个清冷干脆的女声。女的？我下意识地闭上眼，同时身体紧贴门后的墙壁。一声仿佛能震碎灵魂的爆鸣声炸响，哪怕闭着眼，我也感到眼前一片惨白。门外的怪物发出一声痛苦的嚎叫，捂着眼睛疯狂乱挥，巨大的力量砸在墙壁上，碎石飞溅。就是现在，我猛地睁开眼，一脚踹开大门，黑洞洞的枪口直指怪物的胸口，毒气弹在极近的距离下爆发出了恐怖的动能，怪物的胸口瞬间炸成一个血洞，黑色的腐血喷了我一身，但他太强壮了，这种伤势竟然没有让他倒下。反而激怒了他，他怒吼着，挥起蒲扇般的大手向我拍来。这一巴掌要是拍实了，我的脑袋绝对会像西瓜一样爆开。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道黑影从楼梯间的阴影里窜出，快得像一道闪电，寒光一闪，一把带着锯齿的军用匕首精准地刺入了怪物后颈的脊椎缝隙。那是1602之前说的弱点。1602双手握住刀柄，借着下坠的惯性，用力一脚，怪物的动作瞬间僵住了。他那只即将拍碎我脑袋的大手，在距离我鼻尖只有5厘米的地方停了下来。庞大的身躯像是一座坍塌的大楼，轰然倒地。我没有放松警惕，枪口迅速调转，对准了那个站在尸体上的黑影。别动，我冷冷地说道。那个黑影慢慢站直了身体，举起双手。他穿着一身黑色的战术紧身衣，脸上戴着那个标志性的防毒面具。这就是你的待客之道。那个清冷的女声再次响起，她摘下了防毒面具，露出一张让我有些意外的脸。很年轻，大概只有20出头，皮肤苍白的有些病态，一头利落的银灰色短发，左眼角下有一颗泪痣。最引人注目的是她的眼神，平静冷漠，像是2潭死水，看不出任何情绪波动。我是00。她随手把防毒面具扔在地上。1602的住户，前安全局特别行动组，代号幽灵。安全局，我心里一动，难怪他有那种身手和情报。进来。我侧过身，枪口依然指着他，但在进门之前，把身上的武器都交出。00耸了耸肩，很配合的开始卸装备，2把格洛克手枪，3把匕首，2个震撼弹，甚至还有一根钢丝绞索。看着这一地的凶器，我嘴角抽搐了一下。这女人是个移动军火库吗？确认她身上没有威胁后，我让她进了屋，然后迅速关上大门，重新上锁。哇哦！00环视了一圈我的客厅，吹了个口哨。2吨大米，还有这发电机，你是在这准备开末日派对吗？她走到沙发前，毫不客气地坐下，抓起桌上的半瓶可乐就灌了一口，爽。她打了个嗝，苍白的脸上终于多了一丝血色。我坐在她对面，枪放在手旁。你说你有关于红雾的情报，还有你为什么非要进我的安全屋？以你的身手，去哪里都能活。
玲玲放下可乐，眼神变得凝重起来。因为我受伤了。她拉开战术服的拉链，露出左肩，那里的纱布已经被黑红色的血浸透了。昨天清理16楼丧尸的时候，被一只变异猫抓了一下。虽然我注射了抑制剂，但红雾加速了病毒的扩散。我需要你的无菌环境和抗生素，还需要你的血。我的血？我皱起眉头，手指扣在扳机上。别紧张。玲玲摆摆手，我查过你的资料，你是罕见的 Rh 阴性 AB 型血，也就是熊猫血。我也是，在这个鬼地方，一旦大出血，你是唯一的活体血库。原来如此，这就是他一直观察我，甚至主动示好的原因。我在把他当棋子，他也在把我当备用血袋。有趣。成交。我扔给他一盒消炎药和一卷绷带。但如果你变异了，我会毫不犹豫地爆了你的头。放心。玲玲熟练地开始包扎伤口。在那之前，我会先给自己一颗子弹。接下来的2天，我们维持着一种微妙的共生关系。玲玲确实是个完美的室友，她话很少，吃的也不多，大部分时间都在帮我升级家里的安防系统。作为前特工，她对陷阱布置的造诣远在我之上。在她的指导下，我在玄关加装了2个半雷，还在窗户上涂了一层特殊的反光涂料，可以让外面的狙击手无法瞄准屋内。而我也从她那里得知了更多关于这场灾难的真相。这不是天灾，是人祸。玲玲一边擦拭着她的匕首，一边说道。那个病毒是某个生物实验室泄露的超级士兵事迹，原本是为了制造不知疲倦、没有痛觉的战士。他顿了顿，看向窗外那片越来越浓的红雾。红雾是第2阶段的催化剂，接下来是第3阶段。那些变异体开始有了领地意识，他们会选出首领，建立族群，而人类将彻底沦为猎物。就在这时，墙上的监控大屏突然亮了，有人在强行接入我的频道。雪花屏闪烁了几下，出现了一张熟悉的脸，王教授。但他现在的样子和几天前判若两人。他穿着一件沾血的白大褂，戴着一副破碎的眼镜，原本温文尔雅的脸上，此刻布满了疯狂和狰狞。他的身后站着20-30个幸存者，这些人手里拿着斧头、菜刀，甚至自制的燃烧瓶，一个个眼窝深陷，神情麻木，像是一群恶鬼。1801的朋友，王教授的声音通过扩音器传遍了整个楼道，带着一丝诡异的亢奋。还有那个新加入的小姐，我想我们需要谈谈。谈什么？我冷冷的回应：谈生存，谈分配，谈正义。王教授推了推眼镜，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笑意。我们17楼的储备粮吃完了，但是我知道你那里还有很多，那2吨大米，那500箱罐头，你们2个人吃得完吗？他转身指着身后那群恶鬼一样的幸存者，看看他们，这里有孩子，有老人，有孕妇，他们快乐死了，而你却在楼上喝着可乐，吹着空调，这公平吗？这正义吗？杀了那个魔鬼，抢回粮食。人群中不知道谁喊了一句，紧接着所有人开始怒吼：抢粮！抢粮！群情激愤，饥饿已经剥夺了他们最后的人性。此刻的他们比丧尸更可怕。听到了吗？王教授摊开双手，一脸无奈。这是民意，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打开门，交出1半物资，我可以保证你们的安全，甚至可以让你们加入我们的新人类互助会。否则，他打了个响指，2个强壮的男人推着一个巨大的铁笼子走了出来，笼子里关着2只被铁链拴住的丧尸，那是刚才被杀死的那个小网红变成了丧尸，还有那只变异泰迪。否则我就放他们进去和你们好好玩玩。我看着屏幕，只觉得一股寒意直冲天灵盖。这个疯子，他竟然在驯养丧尸。他想干什么？玲玲走到我身边，眉头紧锁。那2只低级货色根本撞不开你的门。我摇了摇头，眼神冰冷。他没打算撞门。你看那只泰迪身上绑着什么？玲玲眯起眼，仔细看了看，脸色瞬间变了。C4工程炸药，他从哪儿搞来的？别忘了，这栋楼里住着一个退伍工兵，王教授肯定把他吃了，然后拿到了这些东西。一旦那只狗冲到门口爆炸，就算金库门能扛住，门框和墙体也会被震塌。到时候1801就是个没门的罐头，任人宰割，不能坐以待毙。玲玲迅速穿戴好装备，把最后一支抑制剂打进了脖子。我去解决那只狗，你掩护我。不行，你现在的状态下去就是送死，而且下面有30个人，就算你是特工，也打不过一群疯子。那怎么办？等死？玲玲有些烦躁。我看着监控里那群跃跃欲试的暴徒，嘴角突然勾起一抹疯狂的笑容。既然他想玩爆炸，那我们就陪他玩个大。我转身冲进书房，从那个不起眼的保险柜里拿出了一个黑色的遥控器。上一世我是个黑客，但我不仅仅是个黑客，我还是个极客，喜欢在家里搞一些小发明。比如为了防止入室抢劫，我在楼道的消防喷淋系统里加了一点佐料。那是。玲玲看着我手里的遥控器，有些疑惑。这是我给这栋楼准备的最后一份礼物。我按下了一个红色的按钮，17楼的走廊里，那个闪烁着红光的烟雾报警器突然灭了，紧接着走廊顶部的消防喷淋头毫无征兆的爆开了，喷出来的不是水，而是
是一种淡黄色的、带有强烈刺鼻气味的油性液体，是航空煤油。我通过特殊的管道把顶楼备用发电机的燃料箱接到了消防管道里。这是什么？哟，怎么回事？哪里漏油了？楼下的人群瞬间乱作一团，他们身上、脸上、衣服上全部被淋透了，连那个铁笼子里的丧尸和狗也被淋成了落汤鸡。王教授抹了一把脸上的油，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他惊恐地抬头看向监控摄像头。你疯了？我对着麦克风轻声说道。王教授，你不是喜欢火吗？那我就请你吃顿烧烤。说完，我按下了第2个按钮，那是安装在17楼楼道灯里的电子点火器。一点微弱的火星在充满煤油蒸汽的楼道里亮起，没有任何悬念，一条巨大的火龙瞬间吞噬了整个17楼的走廊。那不仅仅是燃烧，那是爆燃，凄厉的惨叫声瞬间盖过了爆炸的轰鸣。30多个暴徒瞬间变成了30多个火人，他们在火海中疯狂挣扎、翻滚、嘶吼，那种场面就像是地狱的大门被打开了。那只绑着炸药的变异泰迪在火焰的炙烤下发狂乱窜，一头撞进了人群最密集的地方。轰隆！C4爆炸了，剧烈的冲击波横扫了整个楼层。我感觉到脚下的地板剧烈震动了一下，墙灰扑簌簌的往下掉，监控画面瞬间黑了，所有的探头都在高温和爆炸中损毁。玲玲站在我旁边，看着屏幕上的雪花点，眼神里第一次流露出一丝真正的恐惧。他是个杀手，杀人如麻，但这种一次性把几十个人活活烧死的手段，还是让他感到心悸。太狠了，他喃喃自语。这就是末世。我放下遥控器，手有些微微颤抖，但眼神依然坚定。不是他们死，就是我们死。但我知道事情还没完。我看到王教授在起火的一瞬间，他似乎躲进了一个消防栓的凹槽里，那里有防火门。别放松。我重新端起霰弹枪，准备战斗。果然，5分钟后，18楼的安全通道门被猛地撞开，一股浓烈的焦糊味和黑烟涌了进来，伴随着的是一个浑身焦黑，像是一节枯木般的人影。是王教授，他的头发已经烧光了，半边脸被烧得露出牙床，身上的白大褂像塑料一样粘在皮肤上，但他还活着，不仅活着，手里还拿着一把消防斧。他的身后跟着2、3个同样被烧得面目全非的幸存者，他们已经不能算是人了。剧痛和病毒让他们彻底失去了理智，只想把眼前的一切撕碎。杀了你！王教授的声音像是由2块砂纸摩擦发出的。我要吃了你的肉！他举起斧头，摇摇晃晃地冲了过来。此时的金库大门已经因为刚才的爆炸有些变形，无法完全关闭。这是最后的决战。我左你右！玲玲低喝一声，身形如猎豹般窜出。她虽然受了伤，但动作依然凌厉，手中的匕首在空中划出一道寒光，直接切断了一个冲上来的火人的喉咙。而我则面对着王教授，这个两世的仇人。去死吧！王教授怒吼着劈下斧头，我没有后退，我侧身闪过这是大力神的一击，斧头砍在地板上，溅起火星。我抬起霰弹枪，枪口几乎顶在他的胸口。这一枪是还上一世的那包挂的。巨大的冲击力将王教授轰飞出去，重重地撞在墙上，他的胸口塌陷了一大块，但他竟然还没死。变异，他也注射了什么东西。我看到他的伤口处流出的不是红血，而是绿色的粘液。嘿嘿嘿嘿！王教授吐出一口绿血，挣扎着想要爬起来。你杀不死我，我已经进化了。是吗？我冷笑一声，从腰间拔出那把射钉枪。那就试试这个。我一步步走到他面前，一脚踩住他的胸口，枪口对准他的眉心。这一枪是为了让你闭嘴。一根5寸长的钢钉直接贯穿了他的头骨，把他钉在了墙上。王教授的身体剧烈抽搐了几下，终于不动了。那双充满怨毒的眼睛渐渐失去了光彩。结束了。战斗结束后的10分钟，我和玲玲瘫坐在满是血污和黑灰的地板上。楼道里的火还在烧，但已经蔓延不到1801内部了。空气中弥漫着一股令人作呕的烤肉味。你有烟吗？玲玲喘着粗气问道。我从口袋里摸出一包压扁的中华，扔给她一根，自己点了一根。烟雾缭绕中，我们谁都没有说话。这场仗打得太惨烈，17楼和18楼几乎成了废墟。虽然守住了物资，但我的堡垒已经不再是固若金汤。大门变形，监控全毁，陷阱耗尽，如果再来一波尸潮，我们绝对守不住。接下来怎么办？玲玲吐出一个烟圈，看着天花板。这里不能待了，火势迟早会引来更多的怪物，而且爆炸声可能会引来城里的尸亡。我沉默了片刻，他说的对，诺亚方舟已经漏水了，死守这里就是等死。我站起身，走到窗前，透过破碎的玻璃，我看到远处的市中心有一座大楼顶端正闪烁着规律的信号灯，那是军方的求救信号，还是幸存者基地的信标？去那里吧。我指着那个方向。市中心的广播电视塔，如果还有秩序存在，那里一定是核心。玲玲走过来看了我一眼，眼中闪过一丝金光。那里是安全局的备用指挥中心，如果运气好，会有直升机。那就收拾东西。我掐灭烟头，眼神重新变得锐利。带上所有能带的高热量食物和武器，我们要突围。离开这个经营了1个月的堡垒，去面对外面那个充满了未知和恐怖的废土世界，这很疯狂。但我和玲玲本来就是2个疯子。我回头看了一眼墙上那具被钉死的尸体，收拾东西的过程很快，压缩饼干、维生素、抗生素、水净化片、弹药。
料。我把那几根金条也塞进了背包，虽然现在没用，但这玩意儿比砖头顺手。玲玲换上了一套新的战术服，背上了一把从王教授手下那里缴获的复合弩。准备好了吗？她拉紧背包带，问我。我最后看了一眼这个充满了回忆和血腥味的房子，电脑屏幕上还在闪烁着红色的代码，那是我的过去，而门外是我的未来。走，我推开那扇变形的金库门，一股热浪扑面而来，楼道里火焰已经熄灭，只剩下满地的灰烬和焦尸。我们踩着那些酥脆的骨头，一步步走向楼梯间，每下一层楼，心里的沉重就增加一分。但这不仅仅是逃亡，这是一场新的征途。外面的世界有进化的丧尸，有变异的野兽，有比王教授更阴险的人类，还有那个制造了一切的神秘组织。但我不再是一个人了，我身边有一个顶尖的杀手，而我是一个拥有重生记忆和顶级黑客技术的生存狂。我们是最佳拍档，也是末世里最锋利的獠牙。推开单元门的那一刻，刺眼的阳光洒在脸上，红雾似乎淡了一些。废墟般的街道上，几只丧尸转过头看向我们。我举起霰弹枪，玲玲架起弩，杀出去。阳光很刺眼，带着一种末世特有的惨白，空气中弥漫着硫磺、腐肉的恶臭，那是这座城市尸体的味道。11点钟方向，3只。玲玲的声音在耳边响起，我不假思索地扣动扳机，霰弹枪巨大的后坐力撞击着我的肩膀，毒头弹在空气中划出一道肉眼可见的波纹，瞬间将一只正扑过来的丧尸轰成了2截。走，去那辆运钞车。我指着不远处银行门口的一辆深蓝色押运车，那是和平年代最坚固的民用车辆之一，防弹玻璃、加厚钢板，还有防爆轮胎。运气不错的是，驾驶室的门开着，地上躺着2具穿着制服的尸体，显然是当时的押运员变异后互相残杀的结果。我跳上驾驶座，玲玲负责警戒，我迅速检查车辆状况，油箱还有一半，发动机完好。作为一名黑客和极客，这种老式的柴油发动车对我来说没有任何技术门槛。我扯出点火线，2秒钟后，发动机发出了沉闷的轰鸣声，像是一头苏醒的钢铁猛兽。上车。玲玲收起弩箭，像一只灵巧的黑猫窜进副驾驶。几乎是关门的瞬间，一只全身长满红斑的奔跑者狠狠撞在了车窗上，那张裂开到耳根的大嘴贴着防弹玻璃疯狂啃噬，留下令人牙酸的摩擦声。坐稳了，我挂上档，猛踩油门，运钞车像一颗深蓝色的炮弹，直接碾过那只丧尸，冲进了遍布废墟的主干道。通往市中心的路比我想象的还要难走，街道上堆满了废弃的汽车，像是一座座钢铁坟墓。红雾在这里变得更加浓郁，能见度不足50米。红雾浓度在上升。玲玲看着手里的一块战术腕表，这说明市中心有一个巨大的巢穴，或者是一个母体。不管是什么，我们都得闯过去。我紧握方向盘，利用黑客技术改装的车载平板电脑正在疯狂搜索信号。我捕捉到了军方的加密频段，信号源就在电视塔，而且他们在倒计时。倒计时？请结工行动。我看着屏幕上跳动的红色数字，心头一沉。还有40分钟，军方会对市中心进行温压弹覆盖打击，他们要彻底清洗这个感染源。该死，油门踩到底！就在这时，车顶突然传来一声巨响，整个车身剧烈摇晃，仿佛有一块巨石砸在了上面。有东西在上面。玲玲拔出格洛克手枪，枪口对准车顶，又是咚的一声，紧接着是金属被撕裂的声音。那厚达数毫米的防弹钢板竟然被利爪硬生生撕开了一道口子，一只苍白的手臂伸了进来，疯狂地抓挠着。是2阶变异体！玲玲大喊，同时对着那只手连开数枪，子弹打在他的手臂上，溅起绿色的汁液，但他似乎感觉不到疼痛，反而更加疯狂地撕扯车底，把他甩下去。我猛打方向盘，车身在满是残骸的马路上走出一个剧烈的漂移，车顶的怪物发出一声尖锐的嘶鸣，被巨大的离心力甩飞出去，瞬间变成了一滩肉泥。还没等我们喘口气，前方的红雾中突然亮起了无数双猩红的眼睛，那是尸潮，数以千计的丧尸被汽车的轰鸣声吸引，像潮水一样涌满了整条街道。而在尸潮的中央，耸立着几个巨大的身影，那是身高超过3米的暴君，冲不过去的。玲玲的声音有些绝望，这数量太多了。我看着密密麻麻的怪物，大脑像计算机一样飞速运转。硬闯是找死，但我们没有退路。谁说我们要硬闯？我嘴角勾起一抹疯狂的笑意，从背包里掏出了那台一直带在身边的军用笔记本电脑。玲玲，你来开车，我要给这座城市换个交通规则。我们迅速交换位置，玲玲一脚油门，车子咆哮着冲向尸潮。我手指在键盘上飞舞，一行行代码如瀑布般刷过屏幕，接入城市智能交通网，破解防火墙，获取管理员权限。上一世，我是躲在阴暗角落里的灰帽黑客；这一世，我是这片废土的上帝。给我亮！我重重敲下回车键，刹那间，以前方十字路口为中心，方圆2公里内所有的红绿灯、电子路牌，甚至商场外墙的巨型 LED 广告屏同时亮起，刺眼的白光穿透了红雾。巨大的广告屏上开始播放最劲爆的重金属摇滚乐，音量被我调到了最大。震耳欲聋的音乐声在空旷的街道上回荡，那些丧尸瞬间被光和声音吸引，原本冲向我们的尸潮，竟然硬生生调转了方向，疯狂地扑向那些发光发声的射管。就连那几只暴君也被商场大屏上跳动的画面激怒，咆哮着冲过去打砸。趁现在，
冲过去！零零完美的车技在这一刻展现得淋漓尽致，运钞车像一条鱿鱼，在混乱的尸潮缝隙中穿梭。我们擦着暴君的脚后跟，冲过了十字路口。10分钟后，广播电视塔巍峨的身影终于出现在眼前，它像是一把利剑直插云霄。塔顶的停机坪上，一架重型运输直升机的旋翼正在缓缓转动，而在塔下是一道由沙袋、铁丝网和步战车构成的临时防线，那是人类最后的阵地。然而，情况比我们预想的还要糟，防线已经被突破了，无数丧尸正踩着同类的尸体翻过围墙，与残存的士兵展开肉搏，枪炮声、惨叫声响成一片。他们守不住了。玲玲看着远处的火光，直升机要起飞了。撞过去。我指着侧面的一堵围墙，那里是弱点。运钞车咆哮着撞穿了围墙，冲进了防线内部。我们跳下车，一边开火一边向塔内狂奔。战地什么人？一名满脸是血的军官举枪对准了我们。原安全局特别行动组代号幽灵。我一边大吼，一边亮出了玲玲给我的身份识别牌，同时指着身后的玲玲。他是唯一知道病毒源头的。听到幽灵，军官的瞳孔骤缩，他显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快去 B 座电梯，直升机还有5分钟起飞。军官吼道，随即转身用机枪扫射扑上来的尸群。我掩护你们。我们冲进大楼，电梯已经停运，我们只能爬楼梯30层。在这个充满红雾和变异体的世界里，这30层楼就是通往天堂的天梯，也是通往地狱的滑梯。楼道里到处都是游荡的丧尸，玲玲像是一尊杀神，手中的双刀在狭窄的空间里化作死亡的旋风，所过之处头颅横飞，而我则端着霰弹枪，精准地清理着每一个试图靠近的威胁。当我们满身鲜血地冲上顶层天台时，直升机的旋翼已经开始加速，巨大的风压吹得人站立不稳。等等，还有人！我挥舞着手臂冲向直升机舱门口，一个穿着生化防护服的士兵端着枪，冷冷地看着我们。满员了，下一班吧。没有下一班了。士兵无动于衷，枪口抬起，退后，否则格杀勿论。绝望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我看到了机舱深处坐着的一个人，那是一个戴着金丝眼镜的老人，正在查阅手中的平板电脑。我猛地冲着那人大喊：我这里有你们要的原始病毒序列密钥，如果你不想让所有的研究成果在3分钟后变成灰烬，就让我们上去。这其实是我在上一世从那个教授电脑里看到的只言片语。我在赌这个老人是那个神秘组织的高层，赌他们还没拿到完整数据。老人抬起头，隔着防护面罩看了我一眼，然后抬了抬手。士兵放下了枪，侧身让开，上来。我们几乎是连滚带爬地钻进了机舱。下一秒，直升机拔地而起，向着高空急速爬升。透过舷窗，我看到下方的城市已经变成了一片红色的海洋，无数的丧尸像蚂蚁一样密密麻麻地挤在电视塔下，仰望着天空。而在更远的地方，那一排排轰炸机投下了死亡的黑点，巨大的蘑菇云在城市中心依次绽放。温压弹特有的冲击波瞬间抽干了空气中的氧气，将一切生物，无论是人类还是丧尸，瞬间碳化。高温气浪像海啸一样横扫而过，我曾经居住的那栋大楼，那个我精心打造的堡垒，在那毁天灭地的力量面前，像纸糊的一样瞬间崩塌粉碎，化为乌有。240万的贷款，坚固的金库门，囤积的物资，还有那个被钉在墙上的教授，都在这一刻灰飞烟灭。飞机仰望星空，在这毁灭性的气浪中艰难前行。玲玲靠在机舱壁上，摘下布满血污的面具，她望着窗外燃烧的城市，眼神空洞而人类。结束了，她轻声说道。我坐在她身边，看着那片废墟，心里没有悲伤，只有劫后余生的冰冷而清醒。在这末世，钢筋混凝土终将朽坏，唯有智慧、力量和绝对的生存意志，才是永不陷落的城墙。掠过浓烟，迎着刺眼的夕阳，向着未知的远方飞去。那里也许有新的基地，也许有更可怕的阴谋，但那都无所谓了。只要还活着，游戏就还在继续。